尽在运通。你好，欢迎收看《雄才战略》。今天大盘是开高震荡做一个拉回，中场是小涨十点哦。那我昨天跟大家讲，这个大盘目前来讲，它还没有急剧往上面强涨的一个力量。好，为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。我昨天跟大家讲说，这条月线，这条月线基本上还是往下的。所以呢，它只要攻到月线，你看，它就因为它往下就被打下来。所以它虽然站上月线了，但是因为月线还在持续的往下弯，所以它没有办法冲上去，再加上最近的成交量其实都没有回到3000亿左右，所以它很难攻上去，所以这个行情会在这边做一个区间做个震荡。那么在震荡的过程里面呢，什么时候这个行情才会出现比较明显，而且呢成交量会回来出现一个比较强劲的上攻，要等这个月线开始走平以后慢慢的往上回升。那月线什么时候会走平开始往上回升呢？我们看一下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是月线目前扣底的位置，所以你看一下一天、两天、三天、四天、五天、六天，第六天以后月线开始会扣底这个低值，那月线呢这个地方就开始慢慢的走平，然后呢就开始慢慢的往上攻了。所以指数呢在这个地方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来给它做一个整理。那么在这段整理的过程里面呢，你要伺机去逢低承接好的标的。那我跟大家讲，你要买什么股票？你要买未来能够先创新高的股票。那今天这个大盘往下拉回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最重要的是这个伟创呢，今天又往下面跌了。那昨天往上拉的时候，我就跟大家讲了，我说呢，你不要期待伟创呢马上会大涨。那伟创我之前就跟大家讲过了，我在8/8就跟你定调出来了，8/8就告诉你伟创是它只能高出递进，它只能做个价差操作，它会在这里区间，上面这个缺口是压力，然后低点是一个支撑，所以会在这里区间。所以如果你要做伟创的话，你只能高出递进，你只能赚价差，它还没有什么大涨的条件，因为它筹码还是很乱。你看这8/8跟你讲的到8/24的话，它是不是高点？是不是遇到这个地方这个缺口？是不是？是不是这个地方135.5块？我告诉你，遇到反压，它就要拉回来了，它要拉回到前波低点了。那你看到今天9月1号，是不是到这高点又回到前波低点了？对不对？我从8/24跟你讲，伟创它就是这样子，它就在这里做区间。那你会觉得说，昨天不是拉尾盘吗？那为什么今天重挫？你看昨天拉尾盘以后，你看这个融资又进来了，融资一进来，筹码一乱，它就开始可以跟你杀下来了。所以我跟你讲，它就是这样子，它就是在这个地方来回区间操作。如果破底，它还会再拉它上去，因为破底的话，融资会跑嘛，那融资一减，它又开始反弹上去了。那这一段行情，你会发现，从8/初我跟你讲说，它就是区间的整理格局，所以你要注意投资的效益啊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把钱放在这里，你会发现到一个月以后你还都没赚钱呢，你都赚不到钱，除非你真的能够像我所说的低进高出，在低点去买进，高点去把它卖掉。那一般人可能没办法抓到那个这么精准，抓到这个低点，抓到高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就跟大家讲说，这种个股你要注意到投资的效益啊。你放一个月以后呢，你还是没有赚。如果融资一直增加，融资一直增加，他要整理的更久。我就跟他讲说，让他整理，就给他整理没有关系。你不要去什么，你不要去买它。我没有带我们家族会员去买这个伟创，因为我认为他没有投资效益。我就跟你讲说，我要买未来能够创新高的股票。我等这个行情，等他伟创，等他整理结束完以后，筹码干净，整理结束完，我要买再来买。可是这一段过程呢，我们先利用能够创新高的股票，我们先赚钱，这是我昨天跟大家讲的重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你看一下我们买什么股票，这两个股6213的联茂，8/29号的时候，你看它还没有创新高，我告诉你这两个股会创新高哦，它是台湾第二大的铜箔基板，高速的 CCL。 那我跟你讲说为什么它能够创新高，你来看一下A100 仍然抢手，新款的 L40S
成为辉达解决缺货问题的秘密武器。也就是说，高阶的晶片呢，基本上买不到，供不应求。所以呢，辉达推出新的晶片，这个新的晶片呢，它不用经过先进封装的制程，所以它没有缺货的问题。所以我跟你讲说，这个新的晶片会带动哪一档股票往上面涨，什么股票会因为它而受惠，谁会受惠？我都跟你讲，就是联茂嘛，就联茂嘛，对不对？我跟你讲，它会创新高嘛，后来是不是创新高上去了？那你看我们的科讯，对不对？然后它创新高上去了嘛，这个地方我跟你讲，它会创新高，创新高上去，对不对？创新高上去的，因为辉达每搭载一张 LS40S 推理卡，就会带动 CCL 的需求。那我认为这个融资是主力的融资进去买的。好，这8月30号，8月31号再涨两块钱。好，今天做个拉回，今天做个拉回。我告诉你哈、哦、，L40S 的晶片需求还在往上，所以呢，你看拉回的时候是这样说的，这档个股呢持续看好不变，因为它已经领先大盘创新高了。所以你看，如果你在看这个大盘的话，你会发现到，哎，大盘都还没有创新高啊。那如果你做这个伟创，你会发现到伟创在这里盘整，你也赚不到钱啊。所以为什么跟你讲说你要买能够创新高的股票？因为这种个股呢，才有机会在未来是形成一个主流地位。所以呢，在整个中阶的晶片来递补这个缺口的情况下，我认为中阶的L40S 这个新的晶片，它会什么慢慢的取代高阶的晶片？我不是说效能能够取代，而是说它的产能。所以它的需求大增的情况之下呢，它的股价这档个股呢，我认为后市还是持续看好。好，那另外我也跟大家讲，我说呢，高阶的玻纤布，今天台玻今天攻到涨停板，台玻为什么能够涨停板？因为它是玻纤布。我跟大家讲吧，电子股在往上涨的过程里面，它会出现一个所谓的为什么会有轮动轮涨的形态，就也就是说呢，当 PCB 的股票先往上面涨，对不对？那 PCB 的上游，也就是呢铜箔基板也跟着往上了。那当铜箔基板开始往上，需求开始又提升上去的时候，接下来就是什么玻纤布，尤其是高阶的玻纤布也会跟着水涨船高上去。它是什么？它是一个同一个产业里面呢上中下游的一个关系。好，当需求面开始在往上提升的过程里面呢，它的产业的需求都会整体的往上面做个提升上去，所以它会轮动轮涨。所以你看这个玻纤布呢需求大增的情况之下呢，这档个股我认为它会挑战新高，甚至创新高。好，那我在8月28号跟你讲说5340的建融，对不对？高阶玻纤布的，那玻纤布就是 CCL 的绝缘材料嘛，所以我跟你讲说，这档个股呢，即将要往上来创新高，或挑战这个新高点创新高。这8月28号、8月29号，它盘中呢一度创新高，然后收了很长的上影线拉回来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在做一个震荡洗盘。这8月29号、8月30号大涨，对不对？今天9月1号，我们看一下，它是不是在这个前波高点这边做个震荡洗盘？但是你看它震荡洗盘的过程里面，你有没有发现到它这个跳空缺口都没有回补？也就是说，如果下礼拜这个缺口都没有回补的话，它就会再创新高。它现在在前波高点这边做个震荡洗盘动作。你看这些股票，我跟你讲会创新高的股票，后面你都会看到一档一档各有创新高。那我跟大家讲，现在你要把握住下一波能够领先创新高的标的。那这些标的呢，基本上我们已经锁住了。我在节目上跟大家讲说，这档个股，我们跟你讲说，赶快来跟我做进场布局的动作。我们跟大家讲，八月三十号跟你讲，为什么我看好它？我们看一下这段分析啊。那还有什么样的标的，还有什么样的个股是近期我们开始要布局，未来能够创新高的股票？我想这个东西是你非常要注意而且非常关心的。这档个股我认为后面你要跟着我上车。好，我已经讲过我的股票齁，
冲上去冲涨停或大涨上去，我不是告诉你隔天你开高你去追，不是，而是要告诉你说我们推荐的股票是有市场上的认同度，所以它才会大涨，而且后面还会涨不停。所以呢，你要买股票跟着我们同步的买，在一个成本相对低档来跟我们逢低布局，你才会是最大的赢家。所以这档个股呢，我们还没有上车，但是这两天我会上车。他做电源管理 IC 的，那 AI 伺服器呢，他已经开始推升电源供应器嘛，电源供应器从两颗升级到八颗嘛。那当电源供应器在往上做一个提升上去的过程面，这个电源管理 IC 也会跟着做受惠。那它股价打底半年，这个地方开始爆量，这个地方是主力进货量，那这个地方又开始拉回量缩，这个地方又开始补量，这个摆明就是有人在里面。所以我认为这两个股呢，一旦突破这个高点，它就是另外一波涨势。所以你也把握这个机会，跟着我们上车。我跟大家讲哦，现在逢低布局，以后丰收获利。好的，我是不是提前告诉你，我说现在逢低布局，以后丰收获利。这档个股，我说我还没有上车，我还没有上车就告诉你说，你可以跟着我们家族或朋友一起买，在一个低档的成本区，跟着我们一起布局。3588通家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这是我们今天的口讯。我跟你讲过，我们操作是有凭有据的，都是有凭有据，都是真实操作。我都之前跟你讲过了，我说我的股票要上去了，我的股票有市场认同度。你不要等到涨停板，你再问我说要不要追，要不要买。我就跟你讲说，现在逢低布局，以后丰收获利，对不对？我是不是告诉你，赶快跟上我的脚步，我带你进场逢低布局。你看它股价有没有创新高？是不是这两天都可以上车？是不是都可以上车？是不是高点是不是过去了？对不对？我昨天跟大家讲哦，这个节目新，这个两点的这个节目是新的节目，首播的节目。我原本的节目是4:30到5:00的，那从9月份开始呢，我增加这么多的时段。那我能够增加这么多时段呢，最终还是要感谢会员朋友的支持，还有投资朋友的肯定。那我说我在节目上，如果你看我节目一段时间，你都知道我很少再跟你推优惠推打折的，不像很多节目每天跟你讲打五折，每天跟你讲买一送一啊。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要把我们的绩效做好，让投资朋友能够赚到钱，让会员朋友能够获利，这个比打几折还重要。否则你看，如果我再便宜给你，但是你赚不到钱，有什么用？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跟大家讲哦，今天我们新节目的开播，那我们的股票也攻到涨停板，所以我今天呢非常感恩，所以我们今天推出个感恩的回馈价，今天仅限今天，好，待会儿利用广告时间跟我们现在人做联系，我们休息一下，进完广告以后我们再回到现场。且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《股动乾坤》。2781-0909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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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。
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。我们不造神，更不成魔，专业、智慧、经验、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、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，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韵达投顾，真心照顾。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2781-0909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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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781-0909。韵达投顾，真心照顾。爸爸，为什么到路口要停车啊？因为我们是知道啊。哦，我懂了，对方是干道，不管直行或转弯都拥有优先通行权。没错，只要设有停让标志、标线或闪光红灯的，就是知道应让干道车先行。要是没有那些标志、标线或者号志呢？那就进入路口时少线车道让多线车道先行，车道数相同转弯车让直行车先行，两边都直行，左方车让右方车就对了。知道让干道，安全最有道。好的，欢迎回到现场。那你要特别注意哦，电源管理 IC 为什么会涨？你要知道，我们这个普通通用的伺服器，当它升级到 AI 伺服器之后呢，其实它有里面很多零组件出现一个重大的这个转变。好像这个电源供应器，你看我上一段我跟大家讲，电源供应器现在好有的是两颗已经变成升级，要变成八颗，对不对？那有的是一颗，一颗的要升级到六颗，所以基本上它升级到4-6倍左右。颗数不但颗数增加，瓦数也增加，因为它要有里面电源的这个所谓的这个高速运算的过程里面，电源的这个供给要非常的稳定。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像电源管理 IC 基本上哦，你看发现那伟全电也是往上面涨，好，这两天它做个拉回，但是拉回是量缩的，对不对？它如果量缩，基本上只要这个缺口没有回补，它整理完以后再创新高哦，好。也就是说，你未来可能会看到整个电子股呢，因为电子股大家都讲 AI 的组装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呢 ，AI 的组装在涨之后呢，包括像 AI 的机壳也在涨，哦，散热也在涨，对不对？那晶片也在涨，高速运作最近也开始是慢慢动了，所以呢，我认为整个电子股到最后，在 AI 不断的扩及化情况下，整个电子股呢，可能到后面会变成都跟 AI 都有关联的。因为你看，现在只有伺服器是 AI 伺服器，但是以后的电脑可能变成 AI 电脑，甚至我们的手机了，变成 AI 手机了。这是未来的一个趋势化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整个电子股呢，目前来看的话，因为组装已经涨一大段，大家都知道组装啊，这个伟创啦、广达，大家都知道他们业绩不错嘛，所以很多人都上车。但是很多人上车的情况之下呢，变成说主力不愿意去帮人家抬轿。我讲过嘛，大家都要坐在轿上，谁要去抬？所以他们的业绩很透明化，他们业绩大家都知道了。反而这种股票筹码没有经过沉淀，没有经过整理，他们不会大涨。那有些个股呢，因为它已经整理很久，像这种电源 IC 的这个电源这个控制 IC 的，他们整理很久都没动，但是呢，开始大家预期到嗅到未来的趋势在开始出现转变转机的时候，像这种个股就会开始往上走。哦。包括像是你注意到这个8299的群联也是一样哦，这两个股你会发现到整个技术面这个地方是不是个破底？那这个地方是个假破底，对不对？它破底照理说破底反弹以后就要再往下破啊，但是结果破底反弹以后再创新高，所以像这种个股呢，它就属于假破底。既然属于假破底呢，它就会震穿头，它就会再创新高。那为什么在这两个股最近那么强？群联为什么最近那么强？因为它的高速传输界面已经开始切入的 AI 了。包括像最近的 Net Flash 快闪记忆体报价也持续往上，好，所以像这种个股，你看到今天没有涨哦，对不对？今天没有涨，今天拉回是量缩的哦。但是我跟你讲，这两个股后面还会涨，持续看好。
那我们再看另外一档哈，高价电子股你要特别注意，高价电子股这个地方有几个利基点，因为它的筹码比较安定，因为一般投资朋友不会去买高价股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们的筹码相对安定，再加上高价电子股它为什么能够维持在高价，因为它呢成长性比较好，成长性比较高，所以当行情开始要反转上去的时候，高价电子股很容易变成带领大盘先往上面攻的一群。好，这里面你就要注意到，我跟大家讲说3443的创意有没有，它这个地方是调降财测，所以跌下来嘛，但是我告诉大家今年调降财测，明年会往上成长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台积电先进封装唯一的 IP 股。那我说它跌到什么地方去是一个买点，跌到这个跳空缺口，对不对？我说这个地方是法人停损，法人停损完以后就开始涨了。来，这是8月7号跟你讲的，8月17号是不是跌到这个跳空缺口这个地方开始涨？是不是到这个地方是底部了？对不对？8月17号涨80块，8月23号，啊，涨95块钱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从这里，从这个跳空缺口，从这个地方开始往上面涨？往上涨的过程中，我跟你讲到8月24号，告诉你不能追了。为什么不能追？这里已经开始遇到跳空缺口了。这里是第一个跳空缺口，这里是第二个跳空缺口，它上去已经开始要碰到缺口压力，所以呢，这个急涨不能追，这个要逢低布局。好，8月24号跟你讲，好，8月20号在这里是不是最近拉回来的？好，看一下，是不是这个地方是8月24号？啊，这个地方是不是最近在做震荡，没办法过新高嘛？因为它又遇到压力嘛，所以在震荡拉回，是不是拉回来？所以这个地方告诉你不要追是对的嘛？这个地方告诉你要买嘛？8月17号告诉你要买，这里告诉你不要追嘛？那接下来现在拉回啊，拉回要怎么做？我告诉你它在干嘛？它在筑底，这里是第一个底，它现在拉回要打第二个底。台积电 CoWoS 产能还是蛮窄的。所以呢，拉回打第二个底以后呢，然后才会再上去。包括像四星也是一样哈，四星你看它创新高上去拉回，跟你讲说第一个缺口这个地方整理完以后会上去哦。去年赚25.6块，今年45块钱，大成长。好，8月29号是不是开始动了？好，接下来呢，创新高上去拉回，那这里也是一样。这个地方在做整理过程里面，这整理过程里面融资都开始减了。像这种个股呢，震荡整理完以后还会再往上面涨。啊，这个是要挑战什么？挑战新股王。啊，挑战新股王。那股王来讲的话，我们当然就是这档个股信华嘛。信华这档个股，你可以发现它这里也是出现个假破底。你可以发现哦，他们的股价跟大盘走势已经不一样，大盘还没有过这个高点哦，他们的股价都已经先过这个高点了。那为什么它能够这个地方先往上面涨？因为他做什么？他做伺服器的远端的处理器啊。那我昨天跟大家讲说，伺服器远端处理器基本上它可以24小时监控这个伺服器，可以关闭，可以更新。那 BNC 呢，就是伺服器的远端处理器。那这个 BNC 呢，你可以发现到通用的伺服器大概1到2颗，但是一旦升级到 AI 伺服器，就要12颗到13颗了，成长10倍。这也就造就为什么它的股价底部去开始慢慢涨，这里已经打出一个第一个底部打出来了。好，第一个底部已经打出来了，这个拉回基本上不会再破底了。它拉回又打第一个底，又会越垫越高的往上面涨。像这种个股你要特别留意。好，包括像是普瑞，你看这个也是底部打出来了，它做高速传输晶片的，好，也是打入了 AI 伺服器的供应链。它之前是因为什么？之前它往下跌是因为 NB 一直需求不振，所以它一直往下面跌嘛。但现在它开始切入到 AI 伺服器以后，它的股价开始走势不一样，这个地方已经开始打出个底部形态。所以你看到这些个股呢，基本上都是高价股。那这个地方为什么你要注意高价股？我刚才讲过，当高价股已经领先见底之后，那高价股止跌往上面涨之后呢，那电子股的本益比会跟着往上提升上去的。那电子股呢，往本益比往上提升上去呢，中低价位的股票就有机会来做轮动轮涨。这是目前多头主力大户的政策这个策略，我希望你要了解。我现在已经提前跟你讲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新节目呢，刚开播。这个开播呢，也是感谢会员朋友，感谢投资朋友的支持。那
新节目开播，我们的股票再创新高涨停板，所以我们今天推出的感恩回馈，啊，就只有今天而已。啊，好好把握这个机会，跟上我们脚步。接下来哪些股票还有机会再创新高？好好跟上我逢低布局。最后祝大家操作顺利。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现在教练正跟打者比暗号。宝贝，上班累吗？哦，好累。给你笑笑。谢谢。晚上来做运动。嗯，汤哦。你饿吗？快去拿蛮牛。宝利达蛮牛，精力充沛。等你哦。宝利达蛮牛。2781-0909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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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韵达投顾真心照顾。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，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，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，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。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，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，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，专业、智慧、经验、负责，用最严谨的态度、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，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。韵达投顾真心照顾，02-2781-0909，2781-0909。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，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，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。救命特工队，叫叫山坡滑。救命！救命！救我的女儿！叫，大声呼救。叫。